还有好东西哟、哦，准备拿来搞酸奶。哦，哎呦，爽哦！哇，这么大一锅。今天有黄熟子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梁嫂。现在我准备去看一下小梁在干嘛。走了。哎呦，弟弟睡着了。现在准备装碗啊！我装下碗，不装碗怎么行呢？今天宝宝天气变冷了，宝宝喜欢背着睡觉，暖和一点。今天好日子啊！你看，叔叔也在搞那个盆啊，那个碗呀。等一下，姨妈说她在煮红薯。哎呦，还有好东西哟、哦！准备拿来搞酸奶。哦。哎呦，爽哦！哇，这么大一锅！今天有黄熟子，自己养的鸭子，来来看，哎呀，这种美哦！烘鸭肉，今天烘一天都可以了。看看，哇，Hello， 醒了，宝贝。宝贝醒了。耶、yeah. 嗯，阿佳，一个你，Hello， 姐，哎呀，咦，能能耶，咦，能又能掉呢，我都进来了。耶、yeah, ，看别人两三天，自己都当师傅了吧？乱来的。按上去就是好的。
装得快不？今天可以搞定了不？那是必须的。宝宝给你加油，你看。来，奶奶。耶，嫩嫩的，小孩都什么哦？那个嫩呢？啊？天喽，下雨喽。下雨就好喽啊。下雨喽。啊。我们来了。啊啊了，来！咦，好秀！还没得得，你什么都想吃，你看。香喷喷的红薯。你弄完了再去挖。好吃哦，好吃哦，好甜哦。弟弟，弟弟，下一个。咦，今天终于下雨了。我麻烦了。帽子掉了，宝贝。咦，这个速度真快哇！快点是不行的。从那边，哎哎，还有几块做完了吧？快搞完喽！快快！快要搞哦，下雨来喽！几个月没下雨了。哈哈。下几滴雨，下雨、啊、那也是雨啊，这点雨到哪里？你看盼了几个月了，它下了几滴，下了几滴雨。快加油哦，到午饭喽。差不多啦，还有一块就装完了。行啊。哎呀，太难搞了这个。这个是难搞啊。不好做。哎，也快没了。不好做啊。最后一块更难装啊。